欢迎收看菲律宾的日子。今天我们要做什么呢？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菲律宾的十大最美的岛屿啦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其实菲律宾呢是7500多个岛屿所组成的。那这7500多个岛屿当中，只有2000多个岛屿有住人。所以呢，其实很多岛屿都是未开发的，甚至它很漂亮。今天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这个10个岛屿是哪10个。那我们就从第10名开始好了。第10名呢，就是大家都知道的麦丹岛。看着地图，你是不是大概可以知道麦丹岛是哪个地方了呢？说到麦丹岛，大家可能不知道那个地方是哪里。其实它就是我们去宿雾降落的那个机场。大家要去宿雾旅游的时候呢，一定会先飞到麦丹岛，那再回到宿雾本岛，或者是坐船到薄荷岛。宿雾这个地方最近才被国际旅游杂志列为世界最佳的岛屿之一。那现在台湾呢，有许多的班机都有直飞到宿雾。一般来宿雾旅游的人呢，他们几乎都会去薄荷岛、资生堂岛、处女岛这些比较有名的景点，但是其实会建议除了这些地方呢，在麦丹岛附近有更多更棒的岛屿，也是很值得去探索的。宿雾这边的海洋非常适合深潜以及浮潜，因为这边有丰富的海洋生物。但是如果你是要来这边冲浪的朋友，那可能就走错地方了。宿雾是属于一个平静的海洋，所以如果你要来这边做冲浪运动的话，是完全没有办法的，因为没有浪让你冲。如果你是想要冲浪的朋友呢，建议你可以选择其他的地方哦。宿雾麦丹岛的旅游天数建议可以抓3到5天，除了海洋休闲运动外，陆地上也是有不错的景点。如果你是要来这边购物的话，也不是问题哦。接下来第9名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喜雅高岛。喜雅高岛它是位于马尼拉的东南方，如果从马尼拉出发的话，要先经过宿雾才会到达哦。那当然来到这边的话，一定是要搭飞机的，会建议你可以搭乘宿雾太平洋航空，就可以抵达这个海域。喜雅高岛它拥有很大的一片红树林，还有丰富的海洋生物，那如果你需要来浮潜、深潜的话，当然都是没有问题。但这边最吸引人的海上运动就是冲浪，许多冲浪好手都会来到这个地方，因为这边算是一个冲浪者的天堂。喜雅高岛的海域有许多的礁石，那因为礁石就会形成较大的海浪。如果是要来冲浪的朋友，建议可以选择6月到10月，这个季节是非常适合冲浪的。但如果你不是要来冲浪，而是要浮潜跟深潜，就尽量避开这个月份咯。喜雅高岛算是一个半开发的地方，岛上也是有许多不错的度假村，建议大家可以抓3到5天的旅游时间，一边看着海洋，一边放松心情，这会是一个不错的安排哦。第8名想跟大家介绍的是位于马尼拉最北方的帕古普。看地图就知道帕古普是位于菲律宾的最北边啦，这边是一个度假胜地，海滩的沙子非常的细，非常的白，当地的菲律宾人非常喜欢到这边度假，也有人称帕古普为北部的长滩岛。帕古普与长滩岛最大的差别就是，这边是一个淳朴未开发的地区，所以来这边度假的朋友，这边是没有办法像长滩岛一样让你有购物休闲的活动。由于算是未开发的地区，可能连自动提款机都没有，因此如果要去帕古普玩的朋友，一定要携带足够的现金哦。帕古普除了海上休闲运动外，陆地上也是有许多的景点，像是有风车、高架桥，
还有瀑布以及岩城。这边比较不像一般的岛屿，只能参加水上活动，路上的景点也是非常适合拍照的。想要当网美的朋友一定要来这边取景哦。由于帕古普是位于菲律宾的最北边，建议大家搭乘飞机到 Ilocos， 再转乘巴士或吉普尼就可以到达啦。第七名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Palau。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将 Palau 列为全球100个最佳海滩中的第十名。Palau 有许多原始的美景，动植物也是非常的丰富，加上有火山岩以及粉状色的沙滩，当然海中的生物也是非常多的。因为这边都是天然的景点，才会被新闻网 CNN 将 Palau 列为全球100个最佳海滩中的第十名。由于属于未开发的状态，这边比较没有高级的酒店，但也因为这样，如果你是要来这边玩过夜的游客，只能找当地的民宿居住啦。2013年，美国有一个节目曾经报道过这边，因此这个景点也越来越多人想要到这边去旅游啦。 Palau 距离马尼拉650公里，开车要耗费11个小时以上，会建议大家可以搭乘飞机到 Tugaro 机场，再转乘巴士或吉普尼过去，这会是最好的方法哦。第六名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科隆岛。想必科隆岛应该很多人都有听过吧，位于马尼拉的西南方，当然这边也是需要坐飞机过去的。这里被旅游杂志评选为十大潜水胜地，除此之外，这边还有一个秘密的细湖，周围是蓝色水晶般的海水，环绕着石灰岩以及白色的沙滩。科隆岛也是大巨鱼的原产地，在这边可以感受到鱼群游玩的乐趣。科隆岛附近有不少的岛礁，也有人觉得这边可以称为海上的九寨沟。菲律宾由7500多个岛屿所组成的，居住的岛屿只有2000多个，每个岛屿都提供了丰富的生物多样性，从热带雨林、红树林以及珊瑚礁。你打算从哪一个岛屿开始玩呢？这集就跟大家分享菲律宾的前十名的岛屿当中的后五名，下一集再跟大家分享菲律宾最美丽、最吸引人的五大岛屿吧。看完影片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跟分享咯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咯。